你知道9月19是什么日子吗？是台湾肺纤维化日，会定在这一天。最主要就是这个疾病，常常走一走又喘了，又会当做一些小感冒而错过哦。所以很多人以为是咳、喘、累这些症状，其实都可能是肺纤维化的早期警讯。尤其是特发性的肺纤维化 （IPF） 是一种不可逆的慢性肺病，严重的时候呢，可能让你走几步就开始喘了，甚至呼吸困难，急性的发生可能存活率还不到50%哦，是相当的严重。那到底谁是一些高风险群呢？50岁以上的男性，喜欢抽烟，有家族病史，在一些高粉尘的环境工作，自己有一些免疫的疾病，硬皮症啊、类风湿疾病都有可能。所以提醒你，如果你已经咳、喘、累超过8周以上，建议安排胸腔内科去做检查。医师也会从听诊下方的下叶帮你做肺部功能的检查和电脑断层，确认肺部有没有肺纤维化的现象。肺纤维化虽然无法根治，但是目前已经有些药物可以延缓我们的恶化，改善生活品质。所以只要早发现，就可以早点处理咯。洋洋药师在身旁，健康不打烊。